他妈的那些装逼佬啊，去会所带10几万的黑水鬼撩那些无知的技师啊！你以为他们都是花10几万入手的吗？谁在鬼市？带你揭秘一下他。他秒完了。对，老板，这黑水鬼怎么换？这个谁抢的？谁抢的？什么机芯？这是3135的机芯啊。335啊。机芯的话给你保3年嘛。这个夜光填充的还可以啊，这个夜凝珠都很圆润的。这防水有加了没有？防水加3几100米给你嘛。这个镜面也是蓝宝石的吧？反光板敲的，你现在敲外送我的，是不是陶瓷外圈？你听声音嘛。钢带呢？现在是904的，都要出短毛过了，不够手的。这个我拿的话有包装没有？有啊，整个一整套的嘛，保卡、小票、进书啊都有。那这个可以，你安排一个给我。好。